配合防疫停课不停学，线上教学成为疫情后的教育常态。基隆市长林佑昌表示，基隆市推动智慧教育多年有成，不过也发现有数位落差的存在，因此决定举办全国第一届台湾灯塔教育节活动，协助教育工作者获得充分的软硬体资源，进而实践。9月11号及9月12号更将举办线上论坛，希望透过分享与集思广益，找出后疫情时代的教育方向。目前已经吸引超过2000人报名。整个从这个实体转为是线上教学的时候，我们发现这个演习还是不如实战啊。那实战的一个考验，我们所有的老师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做了许多的一些调整。那另外我们也发现，的确虽然是说数位素养，不过我们也发现的确在我们社会里面存在的这个数位落差，还有这个社会阶级的这个问题。那有很多的一个孩子他因为这个环境的一个因素，他在数位素养上的确是比较弱势。那在教学的一个场域，特别是在我们国民义务教育的一个阶段，怎么样努力的去弥补这一方面的一个落差，也就是我们现在碰到最大的一个课题。那9月1号快要开学了，所以我相信大家都很关心这个台湾教育未来的发展。那我们基隆市抛砖引玉这个希望能够透过这一次的灯塔教育节这个来把我们基隆市做了一些准备，或者我们已经做了一些摸索或者探索，然后跟全国各县市的教育工作者，还有很多的一个专家，大家一起来集思广益。透过线上参加记者会的台大教授叶秉成，也以自己的教学经验强调，108课纲的素养教育就是培养学子面对不确定性，确实解决问题。因此，他很支持基隆市政府举办台湾灯塔教育节活动。很多人就说，为什么108课纲要改？为什么108课纲要跟全世界其他国家要在做这些所谓的以素养为核心的改变？就是因为全世界，以开发国家 OECD 这些开发国家跟台湾，大家都看到说，接下来这世界会有非常多的这个变化，就像这次疫情我们碰到一样，太多的不确定性，太多的新的问题都是以前没遇过的。那我们的这一代人，我们自己当老师、当爸爸妈妈这一代人，还有我们以后的下一代，我们的孩子们，他未来长大以后，他到底有没有那个能力，可以面对一个充满这么多不确定性、充满这么多变动、充满很多新问题的这个世界？要训练他们解决真实世界的问题的能力跟态度，这就是我们在谈的素养。基隆市政府教育处方面表示，这项活动主要有三个重点，希望让老师、家长及社会大众有一处交流、理解、共创的新课纲舞台。我们基隆市有很多很棒的老师，他们研发出很棒的特色课程，要跟全台湾所有的老师来做交流。那第二个，我们也希望为老师引进跨界的素养教育资源，然后来解决教育现场的一些问题，然后让素养教育可以永续发展。那第三个目的，当然是希望让更多的老师、家长跟市民大众对于所谓的素养教育有更进一步的认识。我想这样子，我们才有机会再为孩子创造在教育上各种不同的可能性。9月11号、9月12号的论坛将邀请包括政务委员唐凤的父亲唐光华等多位著名的跨界教育领袖与实践者出席，分享相关经验，希望邀请社会大众一起来关心探索未来教育的多元样貌。台湾灯塔教育节9月线上见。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